Hello，大家好。这周运气不错哈，去超市沃尔玛扫了一些货，买了几盒这个 NFL Prism 的挂盒，然后还有古德温的这个 Blaster Upper Deck。看一看吧。之前都没拆过这两种盒子，所以也算是第一次尝试一下。橄榄球认识人不多哈，就看看，主要是还是那几个 quarterback 能不能猜到，能不能给我来一张。Trevor Lawrence 啊 ，Zach Wilson 啊 ，Trey Lance 啊，这些东西，然后这里面我还不知道，有可能有签字和球衣一类的东西吧，然后也是没拆过，咱们等会儿看看能拆出什么东西啊。这个其实我每一种都买了几盒啊，这个是$21.98，相当于22块钱呗。这个更便宜了，这个就便宜的超，就是我都没想到会那么便宜。当然它就是应该是正常的价格了，就是但相对其他盒子来说就便宜很多，19.9，就有一点以前的那个 Blaster 正常的 Blaster 的该有的价格。这里面的特点就是这个红碎冰，好吧，红碎冰咱们看看能不能搞一个有点厉害的新秀，好吧。这些我都直接略过哈，不是非新秀我就不说了，一是人也认得不多，二一个就是普通 base 也没有意义。今年的那个篮球的 Prism 出了，这是真的丑，然后各种图都是 PS 过的，就很难受。新秀谁 ？Randall Moore， 不认识。看看这张是不是新秀？不是新秀。林哲有没有？哎，有新秀标，哪个队 ？Texan 本地队，但是呢，不是那个米尔斯，就可惜。这不新秀 ，John Tyler 不认识，非新秀 ，Kirk Cousins 不是新秀。没有 quarterback， 没有那个比较出名的 quarterback， 那就正常，这个就是随便，我就是随便把那盒开了的。主要看看这个古德温里面有什么东西，他们有里面有一个 exclusive bonus pack， 不知道有什么 exclusive。这里面都是一些出名的球星的一些卡。这个拆的方向还有点不一样哎，这样 ，OK， 一共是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+1，然后这封面这个是乔丹的，还有詹姆斯和伍兹的，其实我都有啊，但是就不想开那么多，就开这些了。咱们看看里面开出什么玩意儿。第一张就是勒布朗詹姆斯，第二张就不行了呀，库明加，其他就没什么好说的，这些普卡就意义不大，好吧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折射的，还有那个签字啊什么的，那些给我多来一点就行了。又有这个，大家记得我之前开的那个古德温里面的 Hobby 吗？都有这个 Ben Simmons。看看，伍兹，这是带折射的吗？这应该就是那种折射，但是呢，人好像不是很牛逼。
Josh Giddey， 杰伦格林， Isaiah Todd， 最后加一个福地。沙滩排球，这些都有见过啊，都在之前开的时候都出现过这些啊。乔安娜退役了呀，乔安娜。底下有几张折射的，本西蒙斯最后一张，有内特罗宾逊，内特罗宾逊，嗯，不带边的，一般吧，这盒子。现在这盒子在eBay上面价格大概就是30多块钱一盒，然后买是二十块钱，所以其实还有的赚，所以。大家如果在超市有看到，其实可以买一下，不管你自己开也好，然后想去卖也好，都不错啊。这就是这期视频给大家开上周开的两个东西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买了一盒那个 Prism， 我没买，买了一盒那个帕尼尼今年第一个系列那个 Photogenic， 那个我觉得选图特别漂亮，我想开一盒，所以买了。估计下周会到啊，下周某个时间我可能会开那个盒子。所以大家拭目以待，咱们下期再见。